一年一度的资讯月再次在台北世贸馆展开。资讯月是台湾最大型的消费性电子展览，也是资讯教育的重要舞台，展示出许多高科技产品。而各个摊位也都寄出许多活动来吸引客人，像是刮刮乐或赠送小礼品。资讯月活动巡回台北、台中、高雄、台南4区，长达1个半月的展出，也成功将资讯科技的研发进步成果展现至全国民众眼前，进而引领全民迈向智慧生活，享受资讯科技带来的便利与活力。在整个展场中，最备受瞩目的非 3D 列印技术为主。机器运作着没多久，塑胶制品便被制作出来了。其实 3D 列印技术，其实在10年前，在国外就已经有这个技术跟专利。台湾是首先发展出这个三角柱型，有些类似机械手臂4号。它透过 3D 列印的话，它的成本可能只要5块钱、10块钱，它就可以生产出一个自己的东西。不只是塑胶制品，现在 3D 列印技术还能做出饼干。但是6万元的机器让民众十分却步。好奇那台成本多少啊？因为如果这台很贵的话，那我们还是宁愿就直接拿去可能烤就好，不需要用 3D 列印机。想要看展览的民众可不要错过这次机会了。北区的资讯月从11月28号到12月6号，展览时间则是从早上10点到下午6点免费参观。华冈新闻季代君汤杰采访报道。